那时候，耶稣和门徒经过加里勒亚，耶稣不愿叫人知道，因为他那时正教训他的门徒。耶稣给他的门徒说，人子将要被交在人手中，为人所杀，被杀以后，过了三天，他必要复活。门徒却不明白这番话，又害怕询问他。他们来到各法翁，进入屋里，耶稣问他的门徒说，你们在路上争论些什么？他们都默不出声，因为他们在路上彼此争论谁最大。耶稣坐下，叫那十二人过来，给他们说，谁如果想做最大的，就得做众人中最小的，并要做众人的仆役。耶稣于是拉一个小孩子过来，放在门徒中间，又抱起他来，给门徒说，谁因我的名字收留一个这样的小孩子，就是收留我，谁收留我，并不是收留我，而是收留那派遣我来的。